喂，副船长，你觉得在这里拍得到东西吗？我在练习。在练习，你去那个大湖公园练习就好啦。没有，这边比较不会打到人。你为什么往深澳出水口的入口处趴嘞？你觉得台电董事长会跑出来吗？台电董事长会放200只。他是北兰的，他北兰。